小 S 许熙娣近日在 ins 上分享一系列美照，照片中可以看到小 S 顶着俏丽短发入镜，身穿灰色风衣式洋装，领口的黑滚边和双排扣设计增添时髦气息，过膝长度衬托出纤细小腿，搭配红黑撞色高跟鞋展现自信风采，许多粉丝看了都直夸小 S 美呆，爱你的太美了，时尚感爆棚的你穿什么都好看，不愧是国际巨星。但是没想到遭到部分网友恶意批评，老了退休吧。对此他也不甘示弱，霸气回应，封锁你了，你消失吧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